能源、资讯、沟通与交流，我们带着勇气颠覆，跟随着世界持续前进，传递人们所需，怀抱热情投入，不停探索着更崭新的未来。当全球产业从工业走向资讯化，我们勇于面对数位浪潮带来的改变。隐汉集团自1987年开始投入自动化设备制造，便清楚地知道，颠覆性思维将会成就最大创新。多年来，隐汉集团致力于软硬体精密技术开发，提供符合全球产业所需的高品质金属管材2次加工设备、加工中心机及自动化整场设备。对隐汉而言，跨界与传统的颠覆，正是创新变革的最佳途径。隐汉将科技力量注入机械制造，打造智慧基地，迎向全球市场趋势。我们的机电系统具备智慧化与良好效能，并与资讯端整合，能够成就最先进、大量的制造流程。Yes， 不论是无人化生产线，或是远端监控生产制程，隐汉都清楚知道，必须具备一个兼具敏捷与智慧化的团队。我们的例行检测也获得许多的国际认证。在全球5大洲，隐汉设有超过30多个行销服务网，提供客户24小时国际化售后服务平台。未来，正如所见，来自隐汉的优秀团队将迎向智慧机械的时代，进入工业4.0的平台。凭借2大事业部强力后盾，隐汉集团不只期待超越欧美，更追求创造最好。每一刻的专注，让我们持续追寻着机械开发的创新构想。每一次的革新，都是隐汉掌握世界趋势的最佳证明。但对我们而言，目标的达成，并非意味着结束。隐汉认为，先进技术的完美精确，除了努力达成产业需求，更要用专业颠覆传统。
银汉集团走在数位科技的前线，跨界整合机电系统与资讯专业，将程式语言的科技力量注入机械制造，开创引领世界潮流的智能化全自动工作站。智能化全自动工作站，搭配中控系统，支援多种通讯格式，可弹性扩充生产机台，迅速调整制程，达到高效率、精准的生产。银汉对远端监控的技术掌握，协助产业达成无人作业的梦想。今日，银汉不仅拥有数十种专利技术，成为世界产业升级的重要推手，供应全球产业100余种金属管材、2次加工设备及加工中心机，优异研发技术与执行团队，更具备提供及时性的客制化服务实力。上万种零件及时备货，成就世界级生产规模，让客户的需求没有距离，全方位服务即刻拥有。产品高效能的展现，来自于研发能量的无限扩展。在银汉，我们确保每一项出厂设备时刻展现绝佳效能。与客户同行，让银汉在日新月异的变化里持续成长。我们珍惜每一位银汉人，规划完整训练机制来培育跨界专业，与团队共进，让银汉科技始终满怀着向前的动力。对品质的坚持，是银汉尽心实践的开始。我们认为，唯有创新能打造无限未来。我们坚信，唯有用心，才得以缔造永续。银汉倾力进步，只为忠于我们的使命。科技的视野由我们引领，智能化设备领航者，我们是银汉科技。